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节目。大盘今天是反弹了18点啊，大盘在这里整理已经19天了。我们看一下，今天开平盘震荡拉高啊，中长小涨18点，大盘在这里已经横向整理啊，上下不断的震荡，已经目前第19天，就在这里高点8501啊。今天金管会主委说啊，年底会涨到8500点，这个分析师不能讲哦，你讲了就停牌。但大关可以，因为关有两个嘴巴。啊，爱怎么讲都可以，我们是不能乱讲的。我们乱预测行情，明天就不能上节目了啊！当然行情怎么走？有人说现在大盘没有量，没有量就应该玩小型股。大盘没有量要做小型股，对不对？不管大盘有量没量，啊，都要做有人气的股票，这是我的看法了啊。第一个，什么叫有人气？市场都认得它。这样股票讲出来，你不会不认得。你一定认得它，市场每个都认得它了。第二个，要买得掉卖得掉，进也容易出也容易，有很多量很小的股票你进得去出不来，那种股票我们就不做。所以最近你发现你量很小，市场比较冷，所以很多人去玩刚新挂牌的股票那可能量都比较小的，这时候操作上你必须特别小心不是挂牌不好，你必须慎选。有的股票或许本质没那么好，那你操作上一不小心，或许你就会受伤，所以你要仔细研究完才能进场哈。来，当然昨天有一个这个新的会员问我说，张一鸣，你的软体可不可以选出来就一档股票，然后会连飙3天，又来了。我怎么老是碰到这种问题？我们讲很多次了哈，选出来只有一档，会连飙3天，这叫诈欺啊，懂意思吗？这不是诈欺，那什么叫诈欺？这当然是诈欺啊。怎么可能选出来1600档，选出来只有一档，而且连飙3天？世界上没有这种东西。为什么？我今天再讲深入一点。大家想想看，这是人类史上最大的诈骗了。我们说啊，分析师我在台面上啊，预测行情，年底会涨到多少点，那就准备被停牌了。但是很多人啊，有些分析师在台面上啊，每天乱骗。主管机关都视而不见，这是我觉得很大的遗憾了哈。为什么？这人类史上最大的诈骗。为什么是人类史上最大的诈骗？跟你说，选出来1600档，选出来只有一档，这一档股票会连飙3天，这是史上最大的诈骗。你注意听，为什么？好，来，选出来只有一档会连飙3天，我不要讲多，不要3721啦，不要21%，10%就好了，3天赚10%就好了，不用21%哦，3天三个停板是21%，不用。10%就好了。如果你有这种工具，你有这种软体，选出来一档股票，1600档，选择只有一档，那这档股票会连飙3天，每次选择就一档，就会连飙3天，不得了。为什么？假设你现在100万进场，那你一个月后，每次你都连飙3天嘛，10%就好了哈。那一个月有几个交易日？如果算3天嘛，一次连飙3天，那算21天嘛，因为22天一个月有22个交易日，那算21天就好了。所以你每个月交易会7次。那你每次都会赚10%，所以1.1×7的7次方，那这个答案会多少？你100万进场，一个月后你会变多少？每次都会赢哦，都会连飙3天哦，我不要多10%就好了，那会变200万呢，会 double， 你懂意思吗？这个还不可怕，为什么？那如果你一档股票每次选出来都会连飙3天，不要多10%就好，这3天10%就好，10%的喝啊。那一年，宝妙有多少个月？一个月有7次嘛，因为21个交易日哈，22个交易日算7次就好了，一天休息，所以一个月有7次，一年有84次，那你每次都会增加10%的利润，那100万乘以1.1×84次方等于多少？你知道吗？如果你100万进场，你用这个操盘系统，用我们这个软体，每次选出来只有一档，会连飙3天，不要多，不要21%，也不用20%，10%的喝。你知道你100万进场，1月1号很快就到了，今天26了哈，1月1号你进场。到了103年的年底，12月31号，你的100万会变多少？你知道吗？31。选出来只有一档会连飙3天，不多，这3天涨10%就好了。你1月1号元旦开始进场，到年底，你会变30亿，你100万会变30亿。你怎么可能？当然不可能啊！不可能，你还要信？所以我们说这个是人类史上哦，不要说投顾史上，是人类史上最大的诈骗，因为没有这种事，也不可能有这种事。我讲的是100万，如果1000万不得了，是300亿。这如果再多一点，2000万变不得了，变台湾首富了，不得了了，没有这种东西啦，不要闹了。
所以我希望从今天讲完之后，大家不要再受骗了。那我希望主管机关要管一管，不然他们投顾老师的颜面无光。因为我常常出去，有时候诚品书店，那有些人认识我说：“哎，张一鸣，你的软体啊，可不可以选出来只有一档？啊，1600档选出来只有一档，然后连标3天。啊，如果真的这样哦，有很多钱给你买，然后用100万给你买都没有关系。”我说：“没有，世界上没有这种东西。”啊，不相信，可是很多人都在讲啊。那如果没有主管机关，为什么都不管？那你写信给主管机关，为什么都不管？我不知道他为什么都不管了、啊。这绝对是诈骗，懂意思吗？这不可能啦、啊，懂意思吗？如果可能，你现在1月1号很快就到，你100万进场，你到年底就30亿的啦，30亿的啦，那我扣脸。所以这就是人类史上最大诈骗，懂意思吗？跟你讲，选出来只有一档，连标3天，这是人类史上最大的诈骗。这不叫诈欺，这是什么叫诈欺？同志们，所以不要再相信这种鬼话了。我相信这是最后一次讲，以后大家不要再问了，因为这是没有这种事，绝对没有，懂意思吗？来。下列这几种人不适合在股市里面：第一个，不懂又不愿意进步的人，他要听信一些啊莫名其妙的话，要去买啊连标3天的鬼扯的哈。来，想进步，但时间却用在看报纸、看电视，你是没办法进步了哈。没想过自己有一天会成为股市高手的人，一买就认为会涨一倍的人啊，跟这个买了连涨3天意思是一样的。那这种人通常在股票市场都受到很大的伤害哈。明天赚了就要跑了啊，他没有。认为说这档股票不晓得它到底会涨多少，好像涨一点点就要跑了，这不对了哈，不能赔，一毛都不能赔的哦，舍不得赔，舍不得卖，卖了赔了就不卖，抱到底，有一天下市了。所以这六种人不适合在股票市场里面。当然，如果你是其中的一种，你要改，不然你就离开这里。啊，股票市场你在这里是不会赚到钱。如果你有这种心态的话，哈，是不会赚到钱的哈。来，一开始进股市就要认真来看待股市。进了股市，如果抱着好玩的心态，只是玩玩而已。有些人真的是啊命好，啊老公很辛苦的加班，啊看老婆在家里很无聊，啊老婆这100万给你去股票上玩一玩，玩一玩通常都很惨的哈，因为他只是抱着玩玩的心态嘛哈，没有企图心，到最后往往套一大堆股票，啊在股票上惨赔哈。那为什么？因为他不晓得这趋势走空了，他还在买，那买错了也不出场，也不停损，还摊平加码，那就完蛋了。像买到这样股票，过去半年来，如果你买在这里。现在你41%就不见了哈，因为这是空头格局啊，到这边翻多，下面转空啊，所以它上不去了又跌哈，这叫什么？空头格局。那如果你不晓得它是空头格局，这半年内你任何一个点买进去，完蛋了，都赔钱。当然，如果高档买到现在赔42%了，这叫什么？像抱着玩玩心态的人，那这种人当然一定股票上已经输钱了哈。来，你看这短短3个月跌了55%了。啊，正打很多人去买这种股票，他不晓得反压已经出现了，这股票转空了，3个月55%不见了，输得很惨哈、哦。来，时间关系我不能讲太多哈、哦。你看这样群创好不好？半年前买进到现在50%不见了，很惨了哈、哦，对不对？当时20几块，现在剩10块了哈、哦。这短短几个月跌了60%，反弹无效，再出现卖讯，到现在盘整20几天了，因为一多两空就是盘整。那如果你不懂架构，你就买进去，等着它涨，那就永远在套。高点1300，现在135，一个零不见了哈。来，这一段很短的时间，4个月而已，跌了63%。那如果你不懂，这是空头格局、空头架构，你买进去，懂没有？抱一个玩玩的心态，啊，反正没关系，老公有钱，给他玩一玩。那最后就套一大堆股票，然后钱就输光了。所以进股市，第一个一定要懂什么股票架构，股票架构到底是什么？我把它分成5个种类哈，来。第一个是跌势的，那跌势有什么迹象？高档会出现卖出讯号，会大跌的股票，高档会连续出现卖出讯号。那如果是要盘整，就上面有卖出，下面有买进，就是盘整，上不去下不来。会涨的股票，低档会出现买进讯号；会飙的股票，低档会连续出现买进讯号。那我把它分成这5种形态，啊，很多股票都不脱离这5种形态。举例一下好了，这个呢，到了这里，高档出现卖出讯号了，有没有？股神线越来越接近零走了，2条互线在零走附近了，你会觉得它好像快走到断崖边了，趋势在零走，它已经没办法再翻多了，很危险哈。筹码也在零走，动能也在零走，所以你们觉得这种股票走到这里好像已经没有力气再走下去了，那一不小心这个悬崖掉下来，嘣，3线就跌破了。所以这种股票我们暂时只能观望，不能去追加哈。来，这股票一样，真转空了，明显转空了，这不用看了哈，高档出现卖讯了。
这股票也是一样，高档出现两个反压了，啊，在大涨的机会相对就比较小了，所以这种股票我是不会买。那你怎么看？我不知道啊，来，这个也是一样，高档出现很多很多的反压，我们说高档出现一堆反压，代表什么？连续出现一堆卖出讯号，代表什么？这种格局的股票我不会碰，要么就放空，懂意思吗？这就是一个操作原则。那如果你没有一个基本的操作原则，你买股票就会手忙脚乱，而且常常会做错。高档出现很多反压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所以这种股票我不会再做多了，不可能哈。来，高档出现两个反压，这个行情我觉得它已经告一个段落了，它需要整理，要休息。那休息完会怎么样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不会涨哈。来，高档出现两个反压，一样转空了，所以这种股票我不会玩，这一段我会玩。这一段我绝对不会玩，不会做多。这个也是一样，高档出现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反压，那请问它要怎么涨？可是如果你没有一个好的工具，你怎么知道啊它是什么情形？你带一般的 K 线你是看不出来的，懂意思吗？我们看一般的 K 线好了啊，来，你看得出来有问题吗？已经看不出来，没有反压。但是你看股神系统，它就很明白的告诉你，它高档出现反压的哈，包含新日光也是一样，高档出现两个反压，曲线慢慢在临走靠拢，那表示这种股票要整理了，对不对？多头还没结束，可是很脆弱，它要整理了。那既然要整理，我们就先不要去碰它，这是股票操作的基本原则，懂意思吗？日月光高档出现很多反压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那这种股票我们就不会再做多了，懂意思吗？有的股票问题重重，看哪里？看这么多反压就知道了。那问题重重的股票就是不会涨，它就是要整理，那整理我们就不要碰它，这个是一样啊，转空了嘛，是不是？这是不是高档出现很多反压，然后就崩盘了？那如果你不晓得你买到这一段，你是不是要伤得很重？是不是？来，比如说我们看这个，它为什么盘整完之后，然后突然就急跌啊，跳空？那请问在这里有什么迹象？你一定看不出来的，懂意思吗？那我们看股神系统就很明确了哈，所以有人说为什么要用工具？工具帮你判别啊，就像你为什么车上买一个导航，你突然到新竹去，可是你又不晓新竹的路，那你怎么走？你会迷路啊，那个导航就不会迷路了嘛，懂意思吗？所以如果这里有人告诉你不对哦，这转空啊，小心哦，那你就不会追到这里啊。这里是不是创了波段的新高？创新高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创新高反而跌下来？那请问这段拉起来拉真的拉假的？十一月那时候拉真的拉假的？十一月，请问这拉真的拉假的？这当然是拉假的啊，所以你就不会追到这一段，然后跌下来你就受伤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只有真的很困难吗？我是觉得不会了哈。来，这到底什么格局？你看不出来，股神系统会有答案的。为什么这段会跌下来？那就出现一堆反压，在反弹的时候，对不起，已经转空了，所以这种股票就不能追了。可是你懂这个道理吗？那如果你不懂这个道理，是不是要缴很多学费？这什么格局？反压重重啊，是不是很多反压？是不是空头格局？那这种股票就不要买它嘛。这个呢，不是一样吗？这空头了，为什么买这种股票？两个月前62，现在57，跌不多没有错，可是你是不是受伤了？来，全这种股票可不可以买？这一看就知道，这反量这么大怎么买？所以当你看到一档股票，你看到可是一般的 K 线，你没办法理解它到底什么意思的。你看到这样，你怎么知道后面会跌下来？你搞不好觉得后面会涨上去的，最后它跌下来了。等跌下你要跑已经来不及了。那你回想在九月在这里，十月在这里，高点的时候，来，同样的，来，九月在这里，十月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高点的时候，哎呦天哪，一大堆反压出现了，那你就看得懂，你就不会去买这种股票了嘛。说穿了不就这样而已吗？或许你今天没有这档股票，你没有远雄没有关系啊，你买别的股票也是一样啊，你不用管它什么股票，你看很简单的架构就好了，这可不可以买？这不能买，这怎么买？你需要管它什么股票吗？不用啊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投资朋友，所以股票高手是什么？来，越难懂的行情，很多人说现在很难做，越难懂的行情利润就越多。大家看懂了，反而利润就变小了。盘是怎么变动都能赚钱，这就是高手。投资朋友，高手的先决条件，他一定有好的工具，他绝对不会盲目的。一个武林高手，他一定有个武器啊。我今天是小李飞刀，那我一定有飞刀啊，不然我怎么当小李飞刀？那小李飞刀看到坏人怎么办？坏人刀要射过来，剑要渡过来，咻，飞刀出去了，那我就变成最厉害的、啊，我就小李飞刀啊。所以他一定有个武器。那你没有武器，你怎么在市场跟他打仗？你在赤手空拳啊，干不他搞？不可能，懂意思吗？就像我刚刚讲，你去新竹，你不认识新竹的路，
那怎么办？买一个导航啊，你何必？要不然你没导航怎么走？一直问人家当然可以啦，但是有导航是很容易就可以找到你的路了。那这个股票市场也是一样，你必须有个好的工具来帮助你，它必须很客观、很准确，啊，不一定代表说每一次都会百分之百，不可能，啊，选出来就有一档会连飙三天，这叫诈骗，没有这种东西。至少方向你会看得很清楚，像我刚刚讲这些股票，你会看不懂吗？你跟我们柯林跨博不可能，这是空头格局啊，这怎么看不懂？这反压重重就不要追啊，不是吗？那这空头就不要碰它了嘛。那你买了半天，你买了三个月还是不会赚啊？为什么？这空头格局啊，是不是有这样的工具来帮助你，会对你比较操作上比较安心？103年要开始了，或许你102年操作不顺利，那如果面对103年的行情，或许你真的需要一个能够帮助你的东西来推你最后一把。有这个关键的时刻，你没有个东西，你真的不敢买，没有信心，你买会怕。买一张跟买十张意思不一样的。当你会怕，你就不敢压，你也抱不住。看对，你也不敢买，买你也抱不住，懂意思吗？那反过来，跌的股票你看搞错了，一直抱抱抱抱，会赔三成赔五成。那这样一次就好了，你财产就去一半了。那请问你怎么如何面对明天？你说什么道理？我们今天广告啊，再回到现场。征服了世界，你更该拥有一座心中的首席。国王的城堡，皇后的花园，林口第一，山海豪宅，世界首席全新完工，邀您鉴赏。2600-6688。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，绩效为根，专业是我们的责任，诚信是我们的理念，帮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多空双向操作，创造最大利润，精准掌握股市脉动，轻轻松松助你迈向财富人生。致富专线02-2500-6999，02-2500-6999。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，绩效为根，专业是我们的责任，诚信是我们的理念，帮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多空双向操作，创造最大利润，精准掌握股市脉动，轻轻松松助你迈向财富人生。致富专线02-2500-6999，02-2500-6999。头痛，请用五分珠；嘴齿痛，请用气痛五分珠。五分珠，紧够好。爸爸，欧派亲密窗，专利复合式导块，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.5倍。有了欧派亲密窗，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，在家里打鼓也是。好，欢迎到现场。有一个新的会员跟我说，那今年做两档股票啊，参加别人做两档股票，真的他差一点啊，这个眼泪啊真的快掉下来了啊，真的赔很多钱。来，他叫第一档叫续药，为什么续药不能买？那就空头格局啊。这真的需要很高的专业来判断吗？不用啊，就一秒钟就看懂了。那如果时间回到七月初，你敢买这里吗？不敢买，这三线转空怎么买？但是你可能没有想到后面会跌那么远了，哇天啊天啊，一直跌一直跌跌跌，反弹无效，因为根本没有翻多，然后跌跌跌跌跌跌到今天，跌40%了，那代表什么？代表1000万进去，你400万不见了，所以他说他真的眼泪都快掉下来了，他一生的心血，一生的辛劳付诸流水，两档股票，一个旭耀，一个易晶光，这两支股票输到痛苦哈，啊为什么大力光一直涨，易晶光一直跌，就空头格局啊，这有什么？那为什么？投资朋友。所以很简单，你如果操作不顺利，要赶快找一个人帮你，不用不用不用再不好意思啦，然后这我就没有必要了，
然后自己乱做，把钱输光了，然后把痛苦留给自己，没必要哈。来，蹲得下才能跳得高，有时候低头是为了再次抬头做准备。做错没有关系，找人帮你就好了嘛哈。不懂问懂的人，并不可耻。当你有一天你懂了，下一次就别人问你了，哇，那你就了不起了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做很顺利，人家会问你啊，你怎么这么厉害？可不可以跟我们演讲？对，你看多了不起。那现在做不顺利没有关系，找一个可以帮助你的人啊。低头有什么关系啊？低头就是为了下次做抬头做准备。不懂的人啊，去问别人，没什么好可耻的啦，不会的哈。当你有一天你懂了，下次就被换别人问你。哎呦，原来蹲了下才能够跳得高嘛，这是一个很简单的道理。那一个台面上一个正常一个好的分析师要做什么？他不是告诉你明天买什么股票，他应该告诉你你用什么股票，用什么方法在这市场能够做赢，这才是一个真的好的分析师。不是每天跟你报名牌，报了名牌啊，下一次呢？下一次你还是不会啊，那你还是做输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告诉你用什么方法在股票上能够做赢，这才是真正好的分析师。当然有没有这样的人？有啊，我觉得我就是一个了，因为每天都在台面上讲那么多观念，希望能够帮助投资人哈。我讲了一百问。整整讲了一年哈，来，我先讲这一百问好了，来，这是前面的五十问，这本书当然之前做好了，啊，这投资人一百问啊，这本书非常非常的厚了哈，这是一到五十问，看了多少页哈，总共有258页，能八个就背呀哈，258好来，这每一页都是彩色页，啊，每页因为我觉得啊做东西就是要把它做到最好。所以有人问我说：“哎，张宇明，你要做黑白做彩色？”我当然做黑做彩色，怎么可能做黑白？啊，把里面的所有的图卡教的观念，啊，应该怎么操作？你碰到什么问题？到底对还不对？把这个观念告诉你，把正确的观念告诉你。来，你看有多少？这里面就50问了。来，哇，真的好多哈。来，券资比很高就可以买吗？一个一个这样写哈。啊，是不是融资很高就不会涨？一大堆啊，告诉你很多你可能迷惑的观念。你可能搞不清楚的观念，什么条件会轧空，对不对？一大堆东西，总共有50问，50个题目，一一的解答，一一的说明，啊，都把它写在书里面，啊，这里是到50问，50问哈，有没有？好，这50问讲完了，当然也把它印出来了，书都好了哈，那也把它印成2个光碟片，这每一个光碟片里面有2片光碟片，啊，你一个夹子里面有2片，所以总共4片光碟片，这是1到50问。第51到100问，哇，这本更厚，哇，这本更厚，来，摄影师拿一下来，51到100问，这一本更厚，多厚？哦，你看这多厚？我们看多少页？刚258页，我们看这本多少页？423页了，400多页的书了，我们翻一下来，你看这书多厚哈？那用图用文一一来跟你说明，跟你解释，你可能很多不懂的观念，来，什么格局，什么股票应该怎么判断？啊，都把它写在里面啊，一个一个写这样，啊，又写了50问，总共完成100问，啊，这100问在哪里？我们看一下目录好了，都好了哈，太棒了哈，来，51问开始，就这么多哈，一直往下，70哈，对不对？啊，像本益比啊，法人怎么看本益比这件事啊？一个一个观念跟你讲，好，在这边，啊，这边已经到了90问了，在后面到100问。啊，全部把它写完，写完这51问到100问，400多页，同样一样做2个光碟片，每一个光碟片里面有4个光碟片，总共4片，把所有的都在里面，这是影音版，这个是书。所以有人问我说，今年过年要做什么？我是觉得今年过年哦，很多投资人应该把这个书，啊，好好研究一下，好好看一下，啊，把你这些不会的观念、错的观念把它导正过来，你每减少一个错误。像你买到郁金光一赔60%，哇天哪，你差点就去60%了哈。来，我觉得有2种人在股票上很幸运的哈。第一个天生好命，选择对的路来走，哇，这太好命了哈。第二个，错误的路已经别人帮你走完了，你不用再去走一次，再受伤一次了。前方有陷阱，有人帮你填平了，那你就不会再踩进去了。哎呀，这个多好，对不对？来，投资100万的价值是什么？来，成功者必然累积不少错误。先把你错误的学会省下来，哎，就是它的价值。我刚刚讲过，你每走错一个路，啊，你就这样很好就可以买。你每搞错一个方向，一赔可能50%，可能60%，你1000万进去就500万了。
你能错几次？你能错两次而已，两次你就没有了，再见了。所以投资100万的价值是什么？我再讲一遍哈，就先把你犯错学会省下来，啊，省一个错就好了，省少一个错就好了，减少一个错误就值回票价，减少一个错误就够了。这100个可能你很多都不懂的，减少一个错误就好了，你就可以值回这个票价了。所以如果有人问我说张一鸣，你在这个市场啊，讲了股票市场讲了14年的。那你觉得你最欣慰的一件事是什么？那我告诉你啊，就是我完成这两本书啊，我就是完成这两本书，那这是我觉得最大的欣慰。我这些书都把它送给我的会员，啊，不用钱就送给我的会员，因为我觉得是我的会员，我就要照顾他，就像我子女一样，啊，我不去养育他，我不去让他去补习，啊，犯了错我要纠正他。我女儿现在在青春期很叛逆，回去我要常常跟他沟通，哎，那是我的子女啊，我不教他谁教他？同样是我的会员，我懂得，我尽量去教我的会员。我相信我的会员很忙，啊，或许事业做很大很有钱，可是他股票专业没那么懂，那我就尽量来帮助他，这就是我的想法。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开心，尤其把这两本书的完成，是我觉得在股票市场里面这14年最有意义的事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来分享这个荣耀，把电话打通就可以了。明天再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有些事情一辈子都不可能忘记，能活下来需要运气，更需要勇气。谢谢大家，让我们有了新家。4年来是不间断的加油，陪我们一起走出阴影。4年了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会继续努力，好好生活。因为有爱的地方就是家乡，就有力量重建新居，重建希望。大宇国际投顾以服务为本，绩效为根，专业是我们的责任，诚信是我们的理念，帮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多空双向操作，创造最大利润，精准掌握股市脉动，轻轻松松助你迈向财富人生。致富专线02-2500-6999，02-2500-6999。大宇国际投顾。